剂，维护我们身体免受自由基的伤害。再来最后一个，我们有鲨籽油，它呢有很多的这个营养成分啦，也进一步加强 Omega 3、6和9的这个不饱和脂肪酸。是的，没错，而且在我们的 Wash 我们的购买保健品是最放心的了。有没有看得到我们这个 KKM 的一个认证？就是呢，我们的这个呢药剂监管机构对他们批下来的一个 sticker。所以呢，你扫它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在我们国家的这个软件上面，你是可以看得到 yellow， 然后发出音质吗？绝对是流量的它的一个主题。然后再来，我们再转过来的话呢，你也可以看得到，哎，它是分分分的哈，有名字的哈，有注册号码的哈。